作者程九，后期鬼不语。第155集。凤琪的诊断分毫不错，季云开脸上的黑斑确实能吸附毒素。季云开虽然中了毒，好在泡了药浴之后人就没事了，只是脸上的黑斑又浓了几分。奇怪的是，季云开脸上的黑斑变浓后不仅没有变丑，反而变得更好看了。此时季云开脸上的黑斑不像蛇皮，许是毒素太多，季云开脸上的黑斑透亮得很，就好像是最上等的墨汁一般，盘踞在脸上不仅不显得难看，反倒透着几分神秘。王妃好像变漂亮了。脸还是那张脸，黑斑还是那几道黑斑，但是看着就不一样了。抱琴看着季云开的脸呆住了，他现在才发现王妃好漂亮啊，比戴上面具还要漂亮。王妃本来就很漂亮啊。诸葛小大夫从来不觉得季云开脸上的黑斑不好看，在他看来，王妃是他见过的最美的女人。不是，你看王妃的脸好像不一样了。抱琴摇了摇头，指着季云开的右脸。诸葛小大夫不由得上前查看，这一看脸色就变了。不好，王妃体内的毒素快要到达临界点了。什么？什么？抱琴有些听不明白。凤琪公子说过，王妃虽然不怕毒，可她脸上的毒素必须尽快清除，不然等到毒素越积越多，王妃就会死。你看那黑色的毒素将王妃脸上的皮都撑薄了。正因为此才会显得乌黑透亮。那又怎么办啊？听到王妃会死，抱琴心里莫名有几分难过。王妃是个很好的女子，她这段日子伺候王妃比所有人都清楚王妃有多好，哪怕被人薄待她也不怨不恨。要不是王爷来招惹王妃，王妃一个人肯定会过得很好。把王妃送到天域谷，只有凤七公子可以救她。当日凤七公子迟迟不肯离去，就是为了劝说王爷同意王妃去天一谷医治。可惜凤七公子等了许久也没有等到王爷。去天一谷？不可能，王爷不会同意的。抱琴打小就在燕北王府长大，他比任何人都清楚王爷的性子。王爷绝不会让王妃离开，哪怕王爷根本不喜欢王妃。不同意要同意，除非王爷不顾王妃的性命，我去求王爷。诸葛小大夫黑着脸看了一眼季云开，转身就往外走。他一定要让王爷答应，王妃这样的人不该早死，更不该这样死去，他对王妃太不公平。诸葛小大夫直接闯到萧九安的书房，第一次无所畏惧地迎上萧九安冰冷的眸子。王爷，小人求您一件事。侍卫紧跟在诸葛小大夫的身后，一脸尴尬。他们当然能拦住他，可诸葛小大夫脸上的神情太骇人，尤其是他通红的眼睛像是要吃人一样，把他们吓了一跳。等到他们反应过来，诸葛小大夫已经冲了进来。他们倒是能把人拖出去，可是诸葛小大夫这么瘦弱，他们不敢下重手啊，万一弄死了怎么办？弄死诸葛小大夫就没有人会配南疆的解药了。你们出去。萧九安面无表情的下令，待到侍卫出去后才冷冷地扫向诸葛小大夫。求本王，这就是你求人的态度？居然敢闯他的书房，这个小大夫什么时候胆子这么肥了？扑通一声，诸葛小大夫没有一丝犹豫，笔直跪在萧九安面前。王爷，王妃脸上的毒已到极限，恳请王爷送王妃去天一谷，不然王妃会死的。长南疆的药草是你的主意还是季云开的主意？
萧九安没有回答，而是反问：是我的主意。诸葛小大夫不擅长说谎，一说谎就结巴了。萧九安是什么人，不用看也知道诸葛小大夫在撒谎。本王要听真话。是王妃提的，我也同意了。诸葛小大夫无奈，只得如实道：本王的王妃很好。萧九安冷冷开口，语气平静，最后两个字却猛地加重语气，充分表明他的怒火。王爷。诸葛小大夫不知王爷好好的为什么生气，一脸疑惑地看着萧九安，却听到萧九安冰冷的声音：告诉纪云开，别在本王面前耍小聪明，他那点本事还不够看。他还以为纪云开是蠢，为了找解药连命都不要，却不想是在耍小心眼，胆子还真不是一般的大。王爷。诸葛小大夫愣住了，完全听不懂萧九安这话是什么意思，为什么王爷好像是很生气的样子。如实告诉纪云开就行了，他会听明白本王的话。萧九安很清楚诸葛小大夫有多单纯，他听不懂很正常，但是纪云开一定听得懂。纪云开当然听得懂，当他醒来听到萧九安让诸葛小大夫转告的话，摸了摸右脸上的黑斑，露出一抹苦笑。还是不行呢。他以为这是一个好机会，他会为找解药尽全力，萧九安应该不会怀疑才是，不想这个男人如此精明，一眼就看穿了他的用意，这苦算是白受了。诸葛小大夫见纪云开没有生气，万分不解：王妃，你和王爷在说什么？我怎么听不懂啊？听不懂就算了，新药方有进展吗？纪云开并不想让诸葛小大夫知道这些乱七八糟的事，十分自然地转移了话题。果然一提起药方的事，诸葛小大夫就忘了刚刚的事，一脸兴奋道：王妃，你的思路很对，果然要解南疆的毒就只有南疆的药草才行。昨天我用南疆那几株能解毒的药重新配了一个药方，新药方比之前效果都好，再试几次估计就能找到药方了。那就好，我记得还有几株药材没有试，等我好了再去试，顺便把其他的药草种出来。小心思不能得逞不要紧，能找到解药就好，当务之急主要还是奉陪，他脸上的毒还能再等等。本集播讲完毕，感谢您的收听，下集更精彩哦。